你讲吧。智慧，嗯，胸襟，气魄，温柔善良孝顺。最欣赏对方什么点？温柔爱干家务啊对，没事没事，还帮我按摩啊，煮饭啊，对啊，就温柔啊。我觉得他是一个很基本上心很软、很善良、很温柔的一个人。嗯，智慧聪明，你看我就说要分开录嘛，这太也太不走心了。玩马里奥游戏那陈星星一起的共同爱好。嗯，最享受两个人一起做什么？躺在床上看电视。我是涮火锅啊，涮羊肉。其实我跟他现在摩擦很少，摩擦很少，我觉得就那摩擦很少。反正我现在记忆里，我跟他的摩擦很少。嗯，我觉得摩擦，我觉得就是很正常啊。有时候反而吵架，你才能够就是沟通到一些可能平常不会愿意轻易说出来的话。嗯，其实我觉得只要是能够哎把它说出来，然后去往一个好的方向去的话，我觉得吵架其实没什么的。嗯，旅游吧。嗯，你说的。嗯，他说如果不是公众人物嘛，那其实是公众人物也可以去旅游。是啊，就是会更加肆无忌惮的去旅游嘛。啊，那我也比较向往的，比较向往的地方吗？好，太多了。他今天给我介绍，他之前录一个节目，说贵州那边，是贵州哪里？我不知道。贵州好多地方呢，遵义啊，然后溪水啊。他说，因为他今年第一次去，他说那边风景特别好看，他拍了好多照片给我看。嗯，东西也特别好吃。是很想带我去看。那边刚好有一个湖旁边有可以露营的地方，我觉得那个就是一家人一起去，我觉得特别特别舒服。嗯，这会儿结束了。好好的，感谢老师，拜拜。